HYBE 旗下二人气男团 Tomorrow by Together 近期推出了一系列周边商品，然而其中一个桌巾的价格却因为太过夸张而引起粉丝们不满。根据粉丝的说法， Tomorrow by Together 官方贩售的桌巾除了上方有加上团名字样以外，其他都和市售的镜子一模一样，然而价格却足足差了30,000多韩币，让粉丝们不满，表示这也太夸张了吧，一个8800就能买到的桌巾竟然卖到39,000元，他也不是在抢钱吗？真的是把粉丝当盘子，大家等着看吧，到时候黑五公司就会拿出来大出清了。